我们运用 AI 啊，好好尽孝道。AI 是个工具，能不能帮你啊尽孝呢？不一定。你假如用了 AI 啊，每天都跟 AI 形影不离，结果你都不陪你妈妈，那你变成AI 造成你不关心爸妈。可是你是借由 AI 去查了很多宝贵的资料，当然AI 查的资料是不是完全正确，还不一定，所以你要自己判断。前不久我们一个同学，他用 AI 查有关群书治要的资料，那个逻辑他所查的那个问题呢 ，AI 回答的逻辑确实是挺好，而且还引群书治要里面的句子。后来去查那一个句子根本群书治要没有。哇，他太厉害了，没有的东西他可以变出来。那假如这个论文交上去他自己没有检查 check 一下可能就被当掉了。所以确认是重要的。AI 它是我们一个工具，它帮我们，因为它可以喂它很多的知识，是吧？它也很有逻辑给你列出来。但是你还得去判断它的真假才行。这个 AI， 请问大家，中国的 AI 跟美国的 AI一不一样？因为你输入的资料不一样。那中国的 AI 比较重视道德，美国的 AI比较会顺使用者的这个会使因为你看这个在西方的教育不是都强调孩子给了一个答案呢，你不可以马上否定他，是吧？你要你这个答案挺 special 的，就是好像呢西方的社会目前的状态，你一讲道德的东西他好像觉得你不要用这个东西来限制我。说实在的，东西方都偏离常道啦。那假如 AI 的知识本身不是先经过伦理道德因果这些真理的筛选，然后全部输进去，那它的资讯里面还是有一些似是而非要判断的。假如这个孩子从小所有的问题都是问 AI， 那99对对，99句对，有没有一句是错的？这个要谨慎。听说 AI 已经产生问题，比方说这个10几岁的孩子跟他互动到最后自杀了，这样的例子不多，因为它只是一个工具。可是这样的例子是多么让人痛心啊！这样的例子我们不愿意再出现。可是假如我们没有总结出为什么，只是觉得哎呀好遗憾那这样的例子能避免吗？其实谁都知道文明病越来越普遍，谁去深刻思考原因在哪里
得不得癌症不是抽签的哦，离不开因果。19世纪最严重的是心脏病，20世纪是癌症，21世纪是忧郁症。请问你有把握你跟子孙不会得忧郁症的，请举手。你有把握你跟你的子孙不会得心脏病跟癌症的，请举手。你有把握你跟你的子孙不会离婚的，请举手。夫妻来了先举手一下哦，不然你们回家吵架我有罪过。有把握把你下一代教好了，请举手。有把握你父子兄弟不会因为财产上法院的，请举手。这些情况发生哦，你人生要幸福也不大容易。而这每一个结果不会在你跟你的家庭出现，一定是你有智慧去经营你的身心跟家庭，不然现在诱惑那么多啊！你看很多城市离婚率都超过50%啊！我还记得有省份7%的，我们当时都有看到资料。重点在我们偏离真理的教育人不学也不知道，人不学也不知义东方忽略了儒释道教育西方忽略宗教教育。所以西方是宗教，我们说政教合一怎么会不注重道德呢？这都是慢慢这几代相信科学了，不相信有上帝了。那东方误会祖先的文化了觉得祖先的文化落伍了清朝的衰败是因为文化。这个推理不对，但是问题是它已经形成这种风气怎么扭转呢？有人做出榜样来他们就会思考了。所以老和尚说，对圣教最大的贡献做出榜样你学了之后，身心越来越健康人家一看哎呦，你是怎么学的为什么现在本来常常生病现在红光满面？你夫妻本来会争吵，学了之后不吵了。你的孩子越教越好了，人家亲戚朋友看了有信心了，来向你请教了。我们有一个佛友，他也有往生了，他跟他婆婆每一次争吵整个社区的人都听得到，吵得非常凶。后来他学佛了，没有再吵过，而且他婆婆后来病重，都是他亲手料理擦身体洗这个屎尿他整个社区的人都震撼。浪子回头金不换那这整个社区的人对佛法都是好感哎呦，这人学了佛之后，居然可以大变一个活人那诸位愿不愿意给众生做榜样愿意哇，那大家是请转法轮，请佛注释，先不请别人，先请自己。那我们现在也需要把 AI 用得好，而不会产生副作用的榜样。
那我们共勉之。